今天开了个房。你进去洗澡吧。我媳妇不让我去。洗个澡没关系吧？你都多少天没洗澡了？你说。几个人一起洗啊？啊，三人一起洗啊。那我去。你多久没洗澡了？你算一算。我是在，我应该是从温泉过来就没洗澡了。温泉过来？对。那应该有十来天了。有了吗？我想想啊。你跟我们在一起有一星期了吧？对，从温泉出，温泉出来那天洗的澡。嗯，现在有十天了，那咱们去洗个澡吧。我也是有一礼拜没洗了，臭了，头也油了，那就洗个头。没事，我闭眼，闻不到。开了个房，这边开了个房还挺便宜，有主要是有洗衣服的。那我先剪视频，剪完视频咱们再去吧。那行，先干正经活。那行，那你剪吧，我也剪视频。剪完视频等下中午我们再出发吧。帮我把那个东西搬一下，我这个电源，正好电源帮我搬上车里面去吧。那这电在这边已经住了好几天了。今天要走吗？走啊，去洗澡啊。我也是在想，咱们这个在这三天全这个电源、啊、电都用干了。对呀、啊。幸好有两个这个正好的两路电、移动电源。给我们解决了老大问题了，你知道吗？对，它拥有2400瓦的额定交流输出，最高达到3000瓦。然后这两个就是四路电、我们可以用来烧水、做饭啊，无人机啊，然后充笔记本。对，我的无人机所有都是用这个充的。搬、你车上，搬我车上。我自己的为啥不要搬到我车上？那等一下咱们不是去一起洗澡吗？都一样。我怕你都换喽。那行行行，你拿搬回去吧。这个心，你看那个抠抠搜搜的样子，你看抠抠搜搜的样子。东西也剪完了啊、衣服就不换了耶。我马上要去开个房洗澡了，就穿着睡衣吧。在这边已经住了有三天了啊，在这个营地没有。现在房间呢也开好了啊、然后就这样子。主要是这边的话还可以洗衣服，然后可以洗澡，还有干洗机哦，就挺方便的。那价格也不贵哦，今天订的好像是129吧，好像是，然后我先洗吧，洗完了以后等一下再打电话给狼哥，叫狼哥上来洗澡哦。顺便充一下这个正号的电源啊，这个电呢、特别的快，我们试一下，看看现在有多少电。听说这个正号的两度电。一个多小时就可以充满，我们试一下啊。现在是有49%，你看，现在3:21，我们看一下几点钟能把它充满，好吧？好了，我先去洗个澡，等一下出来以后看一下充到多少啊。哎呀，洗了个澡出来清爽多了，看一下我们这个电现在充到多少了。你看。才不到一个小时啊，已经充满100%了，已经早就充满了。现在是4:02，充了40分钟啊，已经充满了，都已经，因为刚才有40%多还是50%的电嘛，充一半啊。这个户外电源还是挺好的啊，像平时出去吃饭的话，就拿着它一边吃饭一边充，吃完饭那个电源也充满了。哎，等一下去叫狼哥上来洗澡啊。刚刚那个老狼来了个电话哦，然后的话我们现在的话就是要吃散伙饭了，面临着因为对他的太冷板本来是说要在这里等两天的，对，但是他现在把他截到西宁了，对，所以咱以后这一顿饭以后怎么又分开了哦，真的有点不舍。今天我要离开。哎呀，这是全家福啊，看起来挺香啊，干锅虾。来，狼哥，谢谢。谢谢你一路的关照照顾。是的，来，那吃吧。吃饱饭了啊，然后狼哥最后的任务就是，因为他毕竟要走了嘛，然后他说帮我调一下那个就是什么离合器，调一下，不然的话他走的话就没人帮我调了啊。哎，给你弄根铁丝糊弄这儿了。好使就行呗。对呀、
来，好，是不是高了？还好。比原来高了吧？啊，对。看行程怎么样？有。好。哎呀，来。弄好了，嗯，弄好了，谢谢狼哥。洗澡去，洗澡去。狼哥要帮我你帮你搓澡吗？可以。啊？可以。可以呀、啊，你想想歪你的头脑。我老公不给我帮别人搓澡。洗好了。洗好了。那你什么时候走啊？现在走啊。现在走了。对呀、啊。那行吧。难不成你还想让我留住？我送你下去吧，走。狼哥忘记拿衣服上来了，拿错衣服了，让我拿卡下去、哦、我送你下去吧。还有狼哥的音响，哎呀，把它搬过去。来，哎，换好了，精神了，哎，帅气了呀，感觉，还挺帅气呀。本来就很帅气啊，看着还有个凳子，啊，这个就是我的吧？是，嗯，对，有这个袋子是我的。还有什么？看看，没有了，没有拿的。应该没有了。棉花糖啊，哥哥要走了哇，你送他了哇啊？坐好哈，坐。棉花糖，那哥哥走了哇，我再重新帮你找个媳妇儿啊。嗯，咱们都两岁了哇，要找媳妇儿了哇，是吧？嗯，好了，嗯，好了。那狼哥，那你就一路平安，小心了。对啊。啊，开车注意一点啊。希望下次我们还有缘能再相聚。必须的。老狼和海燕永远是最佳拍档。对。耶耶。Yeah, yeah. 那行，来，一路平安。好，拜拜。哥哥，拜拜。走了啊。狼哥呢，现在呢就是要回去了啊。听说就是他要帮一个朋友吧去改车。那我呢，大家都知道我的行驶证已经不见了啊，可能就要打道回府了。明天吧，咱们去看一下，就是当地的这个车管所去问一下，咨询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在这边补办。如果能在这边补办是最好的啊、哦，但是就怕办不了，现在好纠结啊，回去一趟真的太麻烦了。昨天把所有东西啊，全部都撬出来了，连衣服的口袋也摸了，没有。然后你们也说那个车头上面啊，有没有掉到那个就是车头上面，我也找了，全部都找了都没看到。明天去补办吧，办不了就只能回家了。好了，那这期视频呢也到这里了哦。喜欢海燕的，喜欢自驾的，给海燕点点关注。